祝业务新鲜你好，我是阿宏，来这听第一通电话。阿宏你好，你请讲者，阮家隔壁面摊生意超好个呢，啊，毋过最近讲伊偷鸡哦，结果阿公个姨公来店里洗我盘碗，怪怪呢，啊，这是毋是袂使哈？这个问题吼，阿宏跟你讲，这个姨公是先生来照顾厝里的人，唔是来照顾生意哦，所以亲像是伫店内洗碗、盘碗、扫涂骹，这拢是许可外的工作，拢是袂使个，会向处罚咯。继续第二通电话，我是阿宏，你好。阿宏你好，我工厂的订单较侪，假期时阵想要请阮朋友工厂的姨公来帮忙做工作消化，像我订单，请问安尼敢会使咧？来，阿宏跟你讲，依照就业服务法规定，恁朋友工厂所请的姨公，敢若会使伫伊原本的工厂做工作，袂使阁另外互你请，就算讲是伊平常下班，还是假日休困，拢袂使哦。乡亲啊，阿宏跟恁讲，有任何姨公评估的疑问，拢会使卡0629515052、0663734630，和台南市政府劳工局，伊拢会回答你的问题哦。就业服务信箱，后期再相会。